好吧，首先要来看一下这个 WS501的这个前队长啊，金贤重7月份发了个人的专辑了嘛，现在在台湾正在做宣传啊，当然是要拉拢粉丝啦。还有呢，要看到罗志祥他的巡回演唱会啊，无法无天巡回的最终场是在高雄举办的嘛，这次真的是最后一场，那所有剩下的劲儿全用上了，说有个30秒126下的电臀。平均1秒钟4下多啊，这个腰是真好，好吧。另外一个呢，就是以前解散的他们的那个搞笑组合4大天王再度合体，看一下。罗志祥无法无天巡回最终场选在南台湾高雄举办，现场1万多名粉丝热情参与，而小猪为了最后一次演出也卯足全力，以长达30秒的电臀舞加码卖力开唱。小猪以30秒126下的热力电臀，令台下尖叫连连，也展现了舞王功力。而现场另一段高潮，则是解散已经12年的4大天王再度合体，4人穿上打歌服，载歌载舞，重现经典舞步。无法无天巡回演唱会从去年开跑，海内外共50场的记录，而最终场则是回到家乡台湾开唱。小猪精彩的演出也为巡演画下完美句点。